会不会有人怀疑宋宋 CP 赶着结婚是有原因嘞？你怀疑是没错，但人家宋宋最新又爆出，应该在今年一月就求了婚，所以说人家是有 plan 的。话说我比较好奇宋仲基是如何 K 掉那些曾经狂追姐姐的哥哥们呢？据说他在现实中被欧尼退货无数次后，终于想出了绝招，对着欧尼喊话：我不是要找你约会或谈恋爱，而是要结婚，我要结婚，要娶你。看到了吧，关键就是霸气。说来这一招，我们的曹格哥哥早就用得淋漓尽致。最近上中国节目《超强音浪》，竟然自己带片回放十年前求婚片段，看他回忆从前的眼神，真的超有戏。从今天起，下半辈子，你所有的愿望，你所有的梦想，都让我来帮你呈现。只要你愿意，嫁给我，好吗？这个动作难道就是为了为了回应最近又被分手的婚变丑闻？闻了，他还唱世界唯一的你。好了，能高远打嘴，某高远放菜，希望曹格这种霸气的回放可以让他们的爱情万万年。这个世界唯一的你，是我拥有的奇迹。若要老婆爱死你，这还不容易？让修杰楷教教你，把小孩照顾好，等你把老婆照顾好，还送你12字真言，多体谅，多沟通，不说情绪话。天哪，这三件事不就是天下最难的事了吗？